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闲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稳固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元奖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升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主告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出宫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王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尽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为人不敢来近身。持念愿通办，20几个男生几个女生，方便神鬼把安排。没有为甲最后面那一间，女生把前面那一间，3个女生嘛，5个男生。真人归佛，总共嘛，南无天元太保。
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莲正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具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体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闲人胡说话，劳酸一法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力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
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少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3叩4叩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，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姓林高丽明，姓氏高丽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徐瑞金前贤，回向于徐瑞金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诸天仙佛菩萨、诸天仙佛菩萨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，令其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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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感谢黎明前贤今天为我们，感谢黎明前贤在泰国为我们诵经，感恩。哦，好优秀，好优秀。谢谢大家晚安，拜拜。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啊，各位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简经理慈悲，感恩高讲师慈悲，拜拜。感恩啊，林爸爸晚安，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，林爸爸晚安哦，简经理晚安，徐讲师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国内前贤晚安，晚安，感恩。